尊敬的法师，尊敬的安本会长，尊敬的诸位大德同修，大家晚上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非常感谢东京净宗学会对墨学的邀请，能够让我再次来到此地呢，跟诸位大德同修们呐、结法缘，这是墨学的荣幸。上一次来呢是2008年，应该是10月份。那么转眼之间呢，就已经1年半了。这个时光啊，非常的快速。我们学佛的人呢，是应该常常的问问自己，过去的这段时间里面呢，自己有在道业上长进了吗？长进了多少呢？自己对自己这个过去一段时间的修学满不满意？能如是常常的升起这种心呢，那么我相信呢，就不容易退转。这次学会给我这个演讲啊，一个题目叫做佛法与生活，如何做一个身心健康的佛弟子。那么这个题目呢非常好，很具体，很现实。这学佛人呢，首先第一个体验，我们讲法喜啊，他要得到快乐，他要得到健康，他在生活当中很自在，这种学佛呢才是学得正啊。如果说学佛怎么越学越烦恼，越学压力越重啊，这个身体好像越学呢就不太健康了啊，这个属于呢啊学出有问题来啊。所以这些呢都是用来检点我们呐、到底学佛啊是不是在这个正道上走啊，是不是把握住了正的方向啊。佛是帮助我们呢离苦得乐，不是说离乐得苦的啊。如果越学越苦恼，那肯定学了有问题。那么这个问题到底会出在哪儿呢？如果是大分呢，不外乎就是两大类的问题。一个呢是这个理解上出了问题啊，对佛法的这个义理啊，佛教我们怎么做，我们理解上出了偏差，可能是呢按自己的我知我见去理解，错解如来真实义啊，这个理解上出了错误了，那肯定这个方向就会偏差啊，这是一大类的烦恼啊。这个佛门里面讲的见烦恼，见解上出了问题啊，见惑。那么一种呢啊是思惑啊，这个思惑呢像我们的烦恼贪嗔痴慢啊，这些烦恼是我们的习气，无始劫来熏得很深重的习气。虽然我们呢啊看的方向看走了，道理也能明白了，可是呢没有去真正去干，没真正去落实，贪嗔痴慢这些烦恼还是没放下。所以呢光懂得一点这些皮毛的道理，没有真正深刻的体验，那个法喜也出不来啊。所以这两大类的问题呢，一个是解门上出了问题，
一个是行文上没有去落实，不得力。这两大类的问题，如果我们都解决了，那么你在学佛道路上啊，一定是一帆风顺，越学越欢喜，啊，昌盛欢喜心，法喜充满。你要真正有了法喜，那你绝对不会退步，啊，即使是九条牛把你拉回来啊，你也不会回头的，啊，为什么呢？这个法喜的力量是学佛人最好的动力，啊，推动我们勇猛精进。啊，这个精进来源不是说啊，这个苦恼的啊，是欢喜的，啊，这种欢喜的力量推动我们精进。这个欢喜是从内心里涌出来的，啊，这个欢喜跟外面的五欲之乐那是天渊之别，啊，完全不一样。外面五欲之乐，充其量叫刺激而已，不是真正的快乐，啊，更不说不上是法喜。法喜是内心里涌出来的，即使是我们，啊，这个生活方面呢，非常的紧缺，啊，经济不富裕，啊，或者是工作压力很重，可是呢，这些外在的东西挡不住你内心法喜的往外的这个涌现，啊，那么这个境界难不难做到呢？跟大家老师说啊，不难。为什么呢？这个法喜啊，可以一点一点的去体验。那么你对于这个佛的教诲理解一点，你就有一点的法喜。理解了之后，下一步重要的你去力行，啊，你去做，啊，你去证明，啊，佛告诉我们不要生气，不要嗔恚，啊，这个嗔恚呀是在造地狱的业因呐，啊。你要是把嗔恚的念头转过来，用感恩的念头去化解，啊，对方来骂我，啊，来刁难我，来障碍我，平时我会生嗔恨的，啊，现在转过来了，啊，那是来成就我的，消我业障，啊，我的恩人呐，啊，你走到大街上，谁给你消业障？是不是啊？他要给你消业障，他得付出代价的呀，啊，他要付出那个将来啊堕恶道的这个代价，为你消业障。你看，这还不是恩人吗？你这念头一转，嗔恚心就能化解。这是从解门上啊，你通了，同时你在行门上，你就练你这个行。练你提得起来这个功夫，啊，现在我跟大家讲这么一个例子啊，那大家听的都很好懂，啊，不难呢，是吧？可是，在境界上，你能不能过得了关？啊，会不会忘掉今天我跟大家讲的这个话？啊，啊，这个过两天回公司上班，老板骂你两句，又生成灰心。又忘掉了，那是恩人啊，不是仇人。那个就是什么呢？行门上的还没有功夫，但是不要紧，啊，慢慢来。这个习气呀，是这个无始劫来积累下来的，很深重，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你能够理解了，已经了不起。啊，你就比一般人呢，啊，要高出很多了，啊，剩下的就是慢慢的淡化你的习气，啊，你淡化一分，你就得到一分的受用，你那个法喜就有。哎呀，今天我考试过关了，啊，他骂我，我不生气了，哎，
那个当下你就得到法喜，你证明了佛讲的啊长生欢喜心，啊容人是福是什么意思？这个理解不是在语言文字上表层的理解，是你真正入了心的，你有真实体验。那么会长很慈悲，今天跟我这个接我车回来的路上跟我谈到啊，我们同修当中啊有一些这个修学上的这些问题，我希望呢我这次来可以帮助大家啊这个解决一些，主要是两大问题，一个是自己的问题，一个是家人的问题。自己的问题是什么呢？好像呢学佛呢精进提不起来，很容易懈怠啊。这个懈怠呢归根结底就是没尝到法喜啊。你看那些世间人为什么他能够啊到 KTV 场所啊或者是跳舞一直跳到天亮，他哪来的劲头啊？啊，他觉得那个快乐挡都挡不住啊，他觉得快乐吗？啊，所以他跳舞跳通宵他不累啊。啊，你看那种快乐都能让他干到天亮。那我们学佛啊，为什么说念佛不能念到天亮？原因在于啊，没尝到念佛的法味啊，那个欢喜心没出来。真正出来以后保证不懈怠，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家里的问题，尤其是孩子教育问题啊，特别在我们这个现代社会啊，日本啊，这个社会啊，各种思潮都存在啊，各种意识形态啊，到底是哪个对哪个不对啊？孩子在这样的纷乱的这个社会环境里面，他成长确实不容易，他受很多污染，所以我们大家普遍都感觉到孩子难教，这难教育是因为他受的污染比我们过去严重，我们小的时候连电视都没有了，是吧？那他多清净啊！那真正有童真呐、啊。啊，快乐的童年呢？啊，现在孩子，你看从小不仅看电视，还看电脑，啊，这个整个一出来，社会的环境都是污染源，所以难教育就是难免。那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能够啊快速的、有效的做好这个孩子的教育呢？有。这个方法从自己和从对方两个途径一起下手。这个从自身下手是怎么下手呢？首先你得要明理了解这个华严经里讲到的唯心所现唯识所变的道理，这一切的境界一切的人事物怎么来的啊？西方宗教说上帝创造的，不是啊？这个现代科学这个说的啊，是进化论啊，人是从猴子来的，不对啊。华严里讲的清楚，是你的心识变现出来的。现在科学家也在逐步证明了，我这次来啊。在前两天在这个京都琵琶湖畔参加这个应邀参加江本胜博士主办的水与和平这个国际论坛，我代表师父上人老人家也在论坛上做了一个英文的演讲。那么来演讲的
很多是国际上知名的学者教授，还有些心灵导师。那么其中有一位美国的专家跟我们报告说，他最新发现人的信念确确实实能改变这个物质环境。我们都想了解江本博士的水试验证明人的信念能改变水结晶结构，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同时这美国的学者他也用其他例子表人用这个信念能够让叶子更长的时间保持翠绿，能够让一个小麦的种子发出的芽比同类的种子发出的芽长得更高更壮，就完全用意念就可以达到。甚至他做了一个更惊人的实验，这个让几千人共同的这个用意念呢，帮助斯里兰卡结束内战结果果然在他们做了一段时间的这个意念之后，斯里兰卡内战他们这个和平协议就签署那么这个是给我们呢打开一个科学的新领域，慢慢是呢向着心物合一的方向发展过去是说唯物主义和唯心主义这两个是没办法融合不是唯心就是唯物，现在发现不是，心和物是一不是二心能影响物物当然也反过来影响心科学已经开始向这个方向进展。那这个道理《华严经》讲的最清楚，说境由心造，境由心改。那环境包括人事环境像这个斯里兰卡的内乱就是人事环境物质环境水结晶叶子小麦种子这是物质环境，通通由心改由心造。那你家的孩子呢，它也是你的这个环境啊，当然也是由你的心能改。你想的好，你从自己内心下手先在自己内心当中断恶修善做好样子。用什么标准呢？弟子规、太上感应篇、十善业道经、如是道三个根做我们的标准。自己去要求自己提升，自己一提升，你的环境跟着都提升。为什么呢？自他不二，是一不是二。你不能跟这个你自己孩子分开为二，是一。你改了，孩子也改，家人也改，甚至你改了这个幅度强，你的社区也改。你的国家也改，你的世界也改。那佛告诉我们，你心一改，你的宇宙跟着改为什么？宇宙是你心创造的，你抓住根了，这个抓住根了，从根上一改，全体都改这是根本上在教孩子从自己做起，做好榜样。同时教学的方法，对孩子来讲教学方法以什么最好呢？印光大师最今天我们要学的文章里也有提到，注重因果教育，让孩子从小就能够深入的这个认识善有善报恶有恶报，这是宇宙的真相。宇宙为什么会有因果？这是大问题因果怎么来的
为什么有因必定有果？这个华严经里讲得很清楚，这个我们的宇宙唯心所现，唯识所变，心是我们的真心，真心有能现的这个功能，它把宇宙现出来，现出的这个宇宙是一真法界。可是呢，我们凡夫有识，这个识就是妄想分别执着，一有识就把这一真呢变了，叫为识所变啊。这识就是我们的妄想分别执着，把它一真的法界呀、啊、变成了识法界，变成六道轮回啊，这个变出来了。那么这个识到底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念头。这个念头啊，这个浅的有妄想，深的有分别执着。这个所以你有念头就会产生境界，就变现出境界，十法界六道轮回就是你所变现的境界啊。这每一个念头就产生一个宇宙出来啊。这个法界怎么来的，宇宙怎么来的，有念头就有，就像你做梦啊，做梦是你有念头啊，有念头就有梦境啊，一个念头生出一个梦境出来，这个梦境就是你的宇宙啊。那么两个念头就生出两个宇宙，就前一念跟后一念很相似啊，这念头在相续，所以很相似。因此前一个宇宙跟后一个宇宙也很相似，就连起来了，好像连起来，其实是不相连啊。就好像我们看电影，这个过去的那个放映机啊，的电影是用底片把它投射到荧幕上，所以你看的这个底片呢，一格一格的啊，每一格是一个影片啊，然后它这个迅速的这个放映就迅速的移动，这个放映投影机呢就把每一张这个移过去的这张片子就打到荧幕上啊，移过去了又下一张，一秒钟换24张。你在底片上看，一张是一张，两张没有连在一起，分开的，一格一格。可是你在荧幕上一看呢，哎，这个情节它是连续的。为什么呢？我们的眼睛啊，有这种这个滞后的这种惯性力，是吧？它就不能够马上分别啊、哦，你这前一张换了，我就空掉了。它不行，它连在一起，那是个假象啊。实际上呢它不连，可是因为放映的速度太快了，你看起来是好像连在一起了。这宇宙就是这样啊。那么这个念头生灭这一下出了一张影片，这个影片是个立体的宇宙啊。这个宇宙当中不仅有物质世界，也有我们精神世界，我们精神的一切感知见闻觉知啊，这个宇宙当中一切的小到电子夸克，大至星系星云啊，通通就是你那一念产生，然后这个宇宙灭了，随着你念头一起灭了，第二念又生了，又夸第二个宇宙就产生，里头也有了圆圆满满的物质世界和精神世界。所以唯心和唯物讲两个没有意义，心就我们讲精神，精神和物质都来源于你那个念头，所以佛法叫唯识，它不讲唯心也不讲唯物啊，
不讲精神，不讲物质，精神和物质都从你的念头、你的识来，叫唯识所变。可是我们念头太快了，弥勒菩萨就讲过，这一秒钟是吧？我们说一弹指，一弹指，经上讲三十二亿百千念，百千是十万，三十二亿乘上一，一百乘上一千。那就是三百二十万亿个念头，那比这个一秒钟二十四张底片那个速度快太多太多了啊！它是一秒钟再乘上个四，这一弹指啊，一秒钟能弹四下，再乘上四，一千两百八十万亿个念头生灭，这么多的生灭的这么快速，我们哪里能够感知这个宇宙是虚幻的，所以我们也被蒙骗了，不仅眼睛被蒙骗了，色声这香味触法给我们这个信息，给我们六根里投入的信息啊，我们眼耳鼻舌身意六根所接触的这外面的境界，完全迷失了它这样的一个真相，它是刹那刹那生灭的这么一个现象。那么你真正认识到这个宇宙是这么来的，然后你才了解啊，原来我们先前所见到的所有的这些现象啊，真的像《金刚经》里讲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你念头上。那么这个因果又是怎么来呢？刚回到刚才的问题上，因果怎么来的？正因为你有念头啊，这一念一起就是因，马上生出这个现前的境界，这就是果啊。有因必定有果，因果是同时的啊。那我们看到的不是同时的啊，我们讲啊，这个人不孝父母，他到老的时候，他儿孙不孝他，中间从他年轻不孝父母到他年老的时候才他儿女不孝他，这还有这二三十年的时间呢，哪是同时的呢？其实是同时的。这个时不是讲那个简单意义上的时间，这时间根本是假的。你看爱因斯坦他相对论就证明了啊，时间和空间是人类的错觉。为什么有时间呢？相对论告诉我们，因为有相对运动速度之不同，所以才有时间啊。一个人上了一个宇宙飞船快速的飞行，他在这个飞船上那个时间过得非常缓慢，回到地球上，他自己在上面可能过了一个礼拜，哎，到地球上他发现原来地球过了一年了，证明哪个时间是正确的呢？啊，时间是可变，所以它不真实，这爱因斯坦都能证明。啊，空间也是如此，时间空间其实都是假象。那你说有三十年吗？没有，假的。这三十年都是在你这现前一念当中所现出的时空里面的存在，这一念中现出的宇宙包括时间也包括空间，包括这时空，我们讲四维的空间，还包括无量维次的空间，都在你这一念当中产生。所以当你起一个善念的时候，现前所生出的宇宙啊就是善啊。我现在孝顺父母，你看这一孝心一起来，你这一念生出什么宇宙出来呢？这个宇宙就注定了你在三十年之后你的孩子也会孝顺，这个三十年还存在你这一念当中，因果是同时的。
这个道理很深。那学华严经真正能够把这些道理能够搞清楚，然后才能死心塌地知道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不能够造作恶业，自己对自己念头负责。那么所以这个学会给我们出的这个题目我觉得非常好，这佛法与生活，佛法就是生活。这个佛法跟生活不是二，是一。如果把它分为二，佛法是佛法，生活是生活，那你保证退转。啊，好像平时工作的时候用不上佛法，啊，佛法该怎么用啊？啊，这个道理没弄清楚，所以对我们的力行呢，就很难给我们做指导。要明白佛法就是生活，在生活中觉悟，那你就是有佛法的生活。如果佛在生活中你没有觉悟，还是烦恼，烦恼做主人，那么你的生活当中就没有佛法，还是同样的生活，同样的你，只是你有没有觉悟。你觉悟了，你身心就健康，你的这个事业就快乐，啊，你这个一切都觉得很美满，没有不圆满。不圆满是因为你的心没有圆满，啊，你的念头里头这个有烦恼，啊，把烦恼放下了，现前就是圆圆满满，啊，你这个不圆满不是有分别执着，啊，不知足嘛，啊，这个有各种样的欲望嘛，啊，欲求得不到满足嘛，所以就觉得不圆满。当下放下这些不必要的意念，就圆满。那我想到这么好的一个题目啊，不要让我自己在这说，应该什么呢？我们聆听一下祖师的开始啊，这比我在这里瞎白活啊要好得多啊，所以我们应该呀，啊，这个聆听一下净土宗第十三祖印光大师是如何教导。我从印光大师文钞中选取了一篇这个文章，叫一涵辩赋。那么这篇文章呢，是印光大师啊为了答复这个信众的来信啊，因为当时老人家收到很多的这个学佛弟子的来信呢，都问各种各样的问题，可以说他们的问题呀，啊，基本上把我们现在所问的问题都问懂，都问遍了，啊，你看一部文钞啊，几乎可以说是超过一半都是答复这个弟子们的来信，各式各样的问题都有，啊，那因为后来印光大师年纪也大了，啊，这个信又很多，答复不过来，啊，答复了你的，不给你答复呢，好像厚此薄彼也不好，干脆老人家很有智慧，想了一个方法，就写了一封长信，啊，这一封书信可以答复你们所有的问题，叫一函辩赋，啊，一封信呢，全部都能回复，那可见得这一封这一篇文章啊。可以能够解决我们所有问题啊！你说是不是太好了啊？这里面不仅告诉我们往生净土的大法该怎么修啊，也告诉我们该怎么做人啊，怎么做事啊，遇到了灾难，遇到了困境该如何对待啊？这个啊，孩子该怎么教？这个临终往生的人要怎么助念送他往生啊，包括啊妇女生产啊要怎么样子去帮助他
啊，这些事都全部都讲的圆圆满满。那么我们这个借此地啊庄严的道场，我们来这个这两天的时间呢，认真的来学习这篇文章。那么我们在学习的过程中，最重要的是结合自己的生活，啊，把印祖的这个开示，这都是佛法的精髓，啊，如何能够啊领纳到我自己的内心中，啊，跟我自己啊融在一起，那么我就能在我的日常生活中用得上，啊，那么我们这两天的聚会啊也就不会有白过，啊，那你回去真正你今天有所领悟了，回去真干了，你就能得到法喜的体验。你有了法喜，那你一定在学佛道路上有往进程。好，那我们时间关系呢，我们就一起来恭敬的来学习这篇文章。那么这篇文章呢，其实虽然语言很浅显，义理却是很丰富。啊，时间虽然有两天，啊，好像是这个啊五个半小时这个时间呢，但是呢，我觉得都不够用，啊，只能是呢，还是简单的啊来这个抽取重点的来跟大家学习，啊，那么这篇文章希望大家能够多念，啊，多读，好，啊，意涵辩赋。刚才我们解释了，啊，这个是一封信回复所有的心中的问题。那么印光大师呢，我们都非常熟悉，啊，净土宗十三祖，啊，民国初年的高僧，那我们在此地也不详加介绍，我们直接来看他的这个正文。先看第一段，净土法门三根普披，立顿全收，乃如来普度一切上圣下凡，令其于此生中即生了生死之大法也。于此不信不修，可不哀哉。此法门以信愿行三法为宗，信则信我此世界是苦，信极乐世界是乐，信我是业力凡夫，决定不能仗自力断惑正真，了生脱死，信阿弥陀佛有大誓愿，若有众生念佛名号求生佛国，其人临命终时，佛必垂此接引，令生西方。愿则愿速出，啊，出离此苦世界，愿速往生彼乐世界。行则至诚恳切，常念南无阿弥陀佛，时时刻刻不令暂忘，朝暮于佛前礼拜持诵，随自身闲忙利益课程。先看到这里，这一段呢，可以说是言简意赅的把净宗法门精髓宗旨给我们呢传达出来。净土法门，印祖讲三根普披，立顿全收，三根是上中下三根。这个上根人，哪些是上根人呢？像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啊，观音菩萨、大势至菩萨，那是上上根，没错了吧？啊，谁能及得上他们？是等觉菩萨，啊，你看他们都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啊，都念阿弥陀佛往生极乐世界，啊，观音势至是阿弥陀佛左右手。啊，文殊普贤，你看在华严经里面，那文殊普贤两位是毗卢遮那佛的左右手，啊，华严三圣啊，
他们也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啊，尤其是普贤菩萨，你看在华严经最后十大愿王保归极乐，愿我临于命中时尽除一切无障碍，念见彼佛阿弥陀，即得往生安乐场。这是普贤行愿品里面最经典的一首偈子。普贤的愿呐、到了极乐世界之后，我既往生彼国矣，现前成就此大愿，一切圆满力即无余。普贤十愿到哪儿圆满呢？到西方极乐世界圆满。就是行愿品里面写的太清楚啊，上根人到等觉菩萨最顶端的上根了，他们要求生极乐世界啊，中根更不必说了，下根就更不必说了，更得往生啊。下根谁呢？像我这类的啊，这个业障习气很重啊，天天读佛经，天天听啊师父上人讲经，还是有很多烦恼习气改不了，是下根的啊。下根人那其他法门都不管用啊，你说其他法门要了生死，至少你得断见思烦恼，你这生才能了脱生死，出六道轮回了啊，你证得阿罗汉果了。见思烦恼不容易断啊，这个第一个见烦恼，见惑88品啊，思惑呢81品。88品我看您名字都未必叫得出来啊，哪88品啊，你说都说不出来，更别说断它了啊。第一个身见就断不了啊，身见身体不是我，你能断吗？啊，有个人拿刀来砍你啊，你当时会不会真正提起正念，这身不是我，给你砍吧？你做不到啊，见惑啊，你想想断见思烦恼多难。这个第一个见惑里头的第一个身见都很难放下，其余的就甭提了。你说这一生想了生死可能吗？除了这个念佛求生净土待业往生之外，可以说啊其他的法门没辙了。对我这下根人没辙了啊，你们也自己看着办吧。啊，把道理弄清楚了，这才回过头来老实念佛求生净土啊，效法文殊普贤啊，这个十大愿王导归极乐求生净土。那么求生净土是待业往生，见思烦恼我一品烦恼都没断，可以，这叫业带着去往生啊，待业往生好。这个待业呢，只要你这个业不起现行，根儿还在，但是它不起作用。什么时候不起作用呢？临终的时候不起作用，你就能往生。临终那个业起作用了，临终发脾气了，真业现前，那没办法，一发脾气就到地狱去了。临终的时候呢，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其他业都不起来，只有阿弥陀佛这个净业，你决定往生啊。那个贪嗔痴的业有没有断呢？没断，还有根在。什么时候断呢？到极乐世界断，那个容易断啊。极乐世界没有那个造业的缘呐啊，他就慢慢时间久了就自然了断啊，又很自在啊，何必在这里这么痛苦啊。现在我们要克服自己的业都很痛苦啊，就待业往生，可以说真的是这个唯有念佛求生净土这一门，能够让我们这一生有指望了生死啊，所以它是立顿全收。
这个如来普度一切上圣下凡，上圣上至等觉菩萨，下凡呢包括地狱众生都能依此法得度啊，这是我们即生了生死的法门。这密宗讲即生成佛，不知道念佛求生净土这个法门也是即生成佛啊！你念阿弥陀佛，念的这个最后临终自在往生了啊，到了极乐世界，你无量寿，那你肯定成佛啊！如果我不成佛，那个阿弥陀佛说不取正觉啊，我们定成正觉。而且这一生就能成就啊！从什么时候算起呢？从现在算起，你发愿求生净土，你这一生往生的时候，你是活着去，不是死了之后去啊！这个气没有断，见到阿弥陀佛来了，把身体放下不要，跟着阿弥陀佛走，活着去是吧？到了极乐世界，这寿命一直延续无量劫，肯定成佛，这不是即生成佛。那么对这个法门要是不能相信，不能够修，可不哀哉，一族很遗憾很可惜啊，太悲哀了啊！这个法门宗旨三条啊，信愿行，这是藕益大师在阿弥陀经要解里给我们讲的很清楚啊，信愿行三资粮啊，啊，关键在于信和愿。藕益大师讲得好，往生与否，全凭信愿之有，全凭啊，没别的商量，只看你是不是真信，是不是切愿修身。品位之高下呢，那是看你的这个念佛功夫的浅深啊，你功夫深，这是讲的功夫啊，啊，不是讲念佛多少啊。什么叫功夫呢？你能不能克制住烦恼，这是功夫。你念的多，克制不了烦恼，那个没什么功夫啊。你这个平时念的功夫，这个念的佛号不一定很多，但是烦恼能够控制住，这就是功夫。那么我们看看信愿行怎么解释，这个印祖给我们解释的非常的简练，而且非常到位。第一个说信，这信我此世界是苦，信极乐世界是乐，这第一个信。跟藕益大师所讲的信呢，是六信呢，有些不一样，但实际上内涵不小。信我们这个世界是苦，你才能厌离呀，啊，你才想要离开它呀。这个世界是不是苦啊？啊，有没有快乐？佛跟我们说老实话，这个世界不可能有真正的。我们所说的这种快乐啊，像你饿的时候有口饭吃啊，困的时候有的睡觉，这个乐是五欲之乐。这个乐指是什么呢？那个苦暂时减轻一点啊，你这个饿是苦啊，吃给你吃点东西，你这个饿的苦暂时减轻一些，本质上还是苦啊。而且呢，如果说给你吃东西就能够让你乐起来了，那个乐是真乐吗？如果是真的，它不变，它永远越吃越乐，这是真乐。那问题是你要是饿了啊，给你一碗饭吃你很乐，给你三碗饭好像有点撑了，给你十碗饭二十碗饭完了，这就苦了啊。如果说给你东西吃这是乐，那它永远不会变的，而且越给你越乐才对啊。啊，为什么给你多了反而苦了呢？说明那个不是乐啊。
那种乐，佛讲的就是坏苦啊，所以哪有乐可言？这五欲的乐都是这样啊，超过了一个满足点，一个临界点之后，再过那就苦啊。所以我们要业力。那么极乐世界的乐是真乐，那个乐是什么呢？没有苦的乐啊，阿弥陀经讲的。无有众苦，但受诸乐。这个乐是什么呢？没有烦恼，内心中涌出来了无量法喜啊！那个乐是什么呢？它不会变，真乐啊！这个真乐就叫极乐。那还有信呢？我是业力凡夫啊，我不能仗自力断惑正真，惑是烦恼。我自己有没有能力断烦恼？现在自己检点一下，不行啊！啊，你说我没烦恼，不是你没烦恼，只是你没有那个诱惑现前。你说你没有贪吗？不会，你现在没钱吗？当然不贪。啊，要拿个1亿块钱放在你面前，你会不会动心？啊，你说我不贪色。啊，没有漂亮女孩子在你面前吗？啊，如果有这个境界呢，难免你会动心呢。你看，这都是烦恼的根，断不了，很难断。啊，而且这些最出众的烦恼断了之后，还有轻微的烦恼。你看，那执着怎么断？啊，断了执着才叫阿罗汉，你能断执着。你说哇，我使劲就把这执着给控制住，你这越使劲越执着啊！执着断执着，那个是想去一个添了两个，不行，这是业力凡夫，都是习气深重。想这一生了生死，断执着出三界，真的是难于上青天的。那怎么办呢？要靠佛力，叫信阿弥陀佛的大誓愿，它有48大愿，度我们这个众生，帮助我们这一生啊，待业往生。啊，这个如果有若有众生念佛名号，求生佛果。这个我们自己要这个直下承担，我能够称佛名号，求生佛果，那么我临命终时，佛一定来接引我，这是佛的本愿，帮助我们升起。那么如果你对这个不够信呢，往往会有障碍，障碍自己。像我现在把我爷爷接到这个云南啊，我跟他那边一起进修啊，平时我很少出来，都在摄影棚里啊，这个洗脚啊，那么跟他一起念佛啊，也是这个给他进行孝道啊，帮助他念佛往生。他92岁啊，这念佛倒是念得不错，有时候念到晚上睡着了还能念佛啊，但是呢，这个疑惑很多，为什么呢？对教理学习不够啊，他有时候就会问我呀，说我念佛念了那么久，阿弥陀佛怎么都没有消息不来？这个很多人有这个问题啊，到底什么时候往生呢？啊，他也很想往生啊，但是心里着急，阿弥陀佛怎么念都不来，我就劝他，我说你别着急，阿弥陀佛有愿。这个你呢，其人临命终时，佛必垂此接引啊，你要念到临命终了啊，临命终时佛一定来，佛不来佛就打妄语了。那他很着急，他说我什么时候临命终啊？我说
我也不知道你什么时候灵命中，但是我知道你肯定有灵命中那天，是不是啊？那你就耐心等着吧，啊，一直念下去，阿弥陀佛一定来。啊，他为什么有这种这个疑惑呢？有这种着急呢？还是信的不够？啊，对佛大愿还是有怀疑，啊，怀疑阿弥陀佛是不是不来了？这么久还念不来，啊，这都是疑惑。这个疑惑是大障碍，要给他破除。啊，我这一讲呢，哦，他明白了。那好吧，反正着急也没用，就老实念吧。啊，这疑要断。啊，断疑破生信。啊，那对自己也不能怀疑啊，相信自己一定能往上。为什么呢？你自己是真信啊，自己知道，自己真愿，自己也知道。啊，那么自己信愿踏实，你的信心、愿心呢，不会因为啊这些这个啊偶尔出现的境界动摇。那么除了信以外，还有愿。愿速出离此苦世界，速往别的世界。这个世界太苦，你看压力又很重啊，这个烦恼又很多啊，想修行啊，诱惑又很多啊，没办法精进啊，这个一天到晚好像都是活在一个这个颠倒梦想的世界当中，生这种业力心，希望早点往生到极乐世界去。你真有这个大愿，你的行门就非常的啊，这个得力。下面讲行，至诚恳切念阿弥陀佛。这个至诚恳切四个字重要。念佛功夫能不能得力，关键看你这四个字有没有。你至诚心，什么叫至诚呢？心里没有其他的妄念。曾国藩先生给诚字下的定义，一念不生是为诚。你看曾国藩世间人都懂了这个道理。所以我们念佛要排空一切妄念，把这个心静下来。就好像阿弥陀佛就站在眼前，啊，这个我们用最真诚的心求佛来接引我们，啊，早点去极乐世界。这种心发出来，常念南无阿弥陀佛，啊，这佛号，这个尽量不中断，啊，所谓啊，珠不离手，佛就不离口，啊，这个。苦乐忙闲都不停生，时时刻刻不令障忘，能够不忘这句佛号，这就是你的功夫啊。这个念阿弥陀佛看起来简单，可是你能老不忘，这就不容易啊。这得经过一段时间的练习啊。虽然说它是易行道，但是你也得下真功夫啊，不是说轻而易举就可以得到的，真念老实念啊。这个我们念佛人常常把佛号丢掉啊，甚至在念佛堂里面是吧，念着念着那个思想都不知去到哪了啊。这个家里今天要不要买菜啊，啊，这个先生回来之后要做什么饭啦，啊，啊，这个孩子回家了该怎么办呢？啊，这个周末要有什么计划啦？好了，这念佛堂里边，口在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脑子里边都不知转到哪去了。啊，这都是我们念佛不得力的。啊，要什么呢？至诚恳切。啊，这个佛号清清楚楚，分分明明，随时随地听得清。听得明白，自己听自己念，这样念吧。